欢迎来到少主力的魔玩频道。今天我们来玩这一款，这是一款老产品，也是一款相当有争议的作品，也是让官方的 MPM 线十分打脸的产品。作为一款第四方的产品，它曾经甚至一度代表了电影系玩具的最高水准。也因为它当时在变形金刚圈子里掀起不小的波澜，轰动一时的大案。后来这款作品被炒到天价的一个范畴。我们直接来看玩具吧。车型完整性是非常好的，但是推车滚动似乎不那么顺畅。因为后边这两个轮子是实现爆甲状态的嘛，但身上的一些电镀零件非常的漂亮。我个人感觉颜色上边好像比出版的时候不太一样了啊，做了一些细分，而且这个蓝色会更深一点。变形比较复杂，我们慢慢来。首先把后边的这块板子抠下来，然后打开这一块，里边有连接的这些插扣，把它叠一下。放在这里备用。烟囱从中段的位置抠开，这个位置中间有插合点。接着打开后方这里的一个插扣，卸开旁边这里的一块小板子，拆开卡扣180度，翻折过来打横，贴上去。这一片整个的往下放，顺着里边拆开前方的卡扣。把这一节油桶掰出来，然后我们把这个油桶变形一下，顺着这边来看，拆开这里边的插扣，这个位置打开，外侧的这一片盖子打开，双关节往这边翻，叠上来，接着整个的这一条其实就可以沿着里边的轴打开了。它其实大部分都是单方向旋转的轴啊，看着转的位置挺多的。倒是也不太会乱，然后顺着前方这里有一个帽，给它掰开，往后旋转，上方这里的一个折叠盖子翻出来，里边的零件旋转180度盖到上方去，半截烟囱给它旋转一下，放平贴到这一侧来，窝过来之后，这里边的边缘跟这个扣子搭上。下方这里的轴直接往下折叠，这里边有一个凸起，对应这边的扣子，把它结合锁上。接着转动下方这里的杆儿，拧一拧，把它抬上来，变成护手的位置。侧面这里有一个卡扣，跟这里结合固定。好，油桶枪我们就变好了。继续掏出主体，翻到底盘来卸下下方这里插着的臂刀。这一半的盖子旋转一下，下方的油桶壳子中间有抽拉的滑道，我们把它拉开，然后对折，再通过滑道跟这里对上拼合。后方这里的小钩子90度放下去，烟囱缩短，然后顺着这里边只有一个单方向的90度，把它拧一下，搁在这儿备用。最后我们再调整尾部挡泥的位置，把这里稍微的翘一下边，后方这里有一个扣子，脱开以后，前方这里的扣子也脱开，把它顺着这里边翘出来。根部的灰色零件这里是一个双段关节，我们搓一下，换一个方向。外侧的这一片从内部这里旋转180度，上方的这一块同样从内侧旋转180度。两片中间这里有一个滑槽，我们把它搓开，然后顺着这里边旋转一下，把它对在一起，也是归在这儿备用。翻到车头这里，拆开这一块零件，上方这里还有一个挂着的点，把它同时打开，前方中网的扣子拨开。插的还是挺紧的啊，很长的一段，然后注意车灯位置的避让，把这块的凹槽让出来，整个就可以把它翻到后面去了。腿部的变形也增加了一些细节，把这个盖子打开，侧面的轮子打开中间连接的两个插扣，卸开这里的扣子往下旋转一段， Z 字折叠插进去。
再通过根部的双段关节把蓝色的包上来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两边变形完成，把腿部中间的扣子全部拆开。脚踝位置有一个盖子，记得把这里翻下去插住。内侧的腿板捏一下边缘，把它炸开。从上方这里一捏，这里扎出来。腿部后方这里翻起这个蓝色的小桩子，这一块也炸开，立起来。脚部的变形同样左右打开合金的脚趾头，把这里双关节插住，折起来锁上，盖回去下方的中网。这里还增加了一个小细节，合金的天线顺着下方这里拨开，这一块的根部有一个转轴，拉起来，再旋转180度，藏到脚后跟里去。胯部这里有一个双关节，搓一下，再90度撇下来。大腿上的这对轮子拉出里边的插销，旋转180度，这边也是同样。拉出来，旋转180度，插进去。根部的这一片零件是合金材质的，这样变形一下，目的是为了让它摆成这种斜着的角度。原先是正着的轮子，转过来就倾斜了角度之后，小细节抱甲轮，这里边要对准后方的插孔位置，有5个爪，5个爪的凸点转进来之后，再旋转一下，我们就把它锁住了，轮子也就完全的爆开了。这个也是当时设计的一个小心思的地方，也是为迷友们津津乐道的地方。调整一下，注意爪头的走向啊！如果你没能按下去呢，检查一下这5个点的爪头是不是对准那个孔了，对准了就可以把它爆出来。后裙甲翻起来，旋转180度，再放下去。2块蓝色的零件打出来，然后咱们来变上半个，左右顺着这里边的插扣打开，插的还是挺紧的。接着拨开下方这里边的一个插扣，这一块零件的韧性很好啊，直接拆松，把两边都卸开，哎，脑袋就分离出来，胳膊往开打，中间的领导模块仓。2个蓝色的零件旋转一下，放成竖指造型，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腰部这里堆叠，折一下，找到位置把它扣过去。调整好之后，插入后方这里的插扣，前方的腹肌跟这样锁上。前车窗这里折起来90度，根部的滑槽往外撇，然后里边这里拉起来这一块造型的板子。侧面的车窗打开，双关节往开拉，然后肩膀里侧翻开这一块红色的零件，倒着贴上去，再往下压，这边也是倒着把它贴紧，放下来，前方腹肌的造型对着折一下，再卷一下，然后打开里边腹肌的面板。顺着根部的关节180度翻上去，这一块的车灯往外旋转，再把最外侧立起来。这个时候就可以找对应里边的一个插扣，根部这里也是一个双段的关节，调整一下这个位置，哎，拧成这个样，然后给它插进去。另外一边同样1段卷，2段卷，卷过来之后打开腹肌的盖子。180度折到上方，灯转到外侧翘起来，然后通过根部的双段关节调整一下，搓个位，把它盖住，插上，然后2个窗户眉先向上折，再向下折，立起来斜着的角度，再把侧面的车窗贴过来，肩膀的位置翻开造型零件。整个提上去，后边这里是一个挂钩，压着它从后往前滑动一下，把它套上。胳膊顺根部旋转下来，肩胛拉开，顺着这里边旋转一下，
把它掏到另一侧，翘到上方，这个小边缘往下压一点点，窝出这个曲线的弧度。小臂的盖板打开，对折，然后根部这一块往上提，滑道提的同时，蓝色的零件会自动的炸开，当一个锁扣把它锁住，再卷动一下贴过来，外侧的这一块红色零件旋转上去，旁边的钩子把红色零件勾住。这边这条胳膊再看一下，放下来，肩胛拉开，旋转。翻到另外一侧，顺着肩胛的这一块造型零件给它钻过去，然后边缘这里往下折一点点小角度，小臂夹打开对折，这一块翻起来，蓝色零件的根部有弹簧，往上推，推到头有一个葫芦锁，把它一锁定，自动把这一块炸开，接着卷回来，把这一块的钩子和面板挂上，裆部的零件打开，左右翻平，然后插进去。背后的收纳调整这块挡泥板的位置，把它塞到这个凹洞里去，然后旋转一下油桶根部红色的转轴，把它折上来。根部这里其实是有一个滑槽的，我们把它推过去，摆成斜着的角度。然后这一块的烟囱我们旋转一下，拧到这一圈外侧来，锁在肩膀的上方，插进去。其实，在当年看起来感觉变形很复杂，但是用如今的眼光看，玩了这么多变形难度比较高的玩具之后，翻回来再看当年这个设计，似乎也很好掌握嘛。确实，整体的做工并没有出版的时候修的那么精细啊，身上的一些零件还是有一些水口飞边的现象，包括有一些螺丝轴，如果说拧得过紧了，它有一些转轴转不过来，需要自己稍微的调整一下。但用料材质方面，我感觉是比起之前的版本要用的更加的柔韧了一些，跟面条似的。好处是这款身上设计了很多细小薄弱的板件，用这种韧性的材质不容易损坏。但不好的地方就是摆起来坚固度似乎晃晃悠悠的，没有出版的那么强。虽然是一款很多年前改出来的 MPM04，但是用如今的眼光看，它依旧是目前来说完成度最高的电影擎天柱，也没有之一。不然的话，当初也不会因为那次事件之后，这一款柱子炒到了4位数。一款第四方 KO 的改版炒到4位数是什么概念？而且我记忆特别清楚，当时也有不少的玩家发现，把这款作品炒到4位数的那些人，有不少就是当时喊着版权主义大旗的那些人，嘴上全是主义，背后全是生意。跟在他们身后那些摇旗呐喊、不明真相的版权卫士们，到了最后，他们的杀猪盘杀的到底又是谁呢？如今2025年的这个版本，虽然说做工方面不如出版的做的那么的精细啊，但至少把玩起来变形没有什么太大的压力。399块，如果你有优惠券的话，可能价格会更低。所以回顾这款玩具，也能带起来曾经那几年的一些回忆。看得懂的人自然能看得懂，看不懂的人永远也不会明白。当然还有心里已经懂了，嘴上却始终不肯承认的人，你也没有必要跟他们去纠结什么。那么这一款咱们就玩到这儿吧。